这里有两个流浪狗，就是白天我去找平安的时候遇见的，它现在一直在这里。我等下拿狗粮给它吃，再我拿点狗粮给你们两个吃啊，看它怎么样。你在找安慰是吗？哎呦，乖乖乖乖乖乖，好，你们都是好狗，都是好狗。哟，乖乖，你知道我是给你吃的，哎，对不起你们呐、啊，我也带不走你们，没办法给你一个家，这太远了，这在西藏，知道吗？你们在外面生活太不容易了，他在坐着，他舔我的手，我们要对他充分信任，他就对你信任。舔我的手，没关系，你们都是健康的，能够在外面生存的都是很健康的。你太可怜了，没办法。
刚才不是停了的嘞？你不是养着吗？养着我就刚好不收了，我正在想办法。他在想办法。没地方装它。你去我那儿呗。我们那个，因为我车上已经有三条的。是吗？我们车，我跟你说，这我的养两个狗，这个狗特别聪明的。我知道我养过金毛。他现在有个危险期，就是他现在有大姨妈了，大姨妈就怕更改那个流浪狗啊，一直围着他，就怕他怀孕了，知道吗？绝育才行，这种就是等到大姨妈好了之后再绝育。这狗真的是特来给他好心人大哥走了，你看啊，挺好的。你看这个狗真的很好，拉布拉多，它金毛，它是等毛的金毛，知道吗？对，你看它，这好像小白，我以前养了个小白，就认识八字。不过你一天不能乱跑，你是母狗，不能母狗，要不然。啊，不能进去，你把它拴好就好，过了月经期就好了。好，害怕它，我不让你抱。快下狗了，养不起了，行了，不抱了。你看呢？啊，先回家，先把你等。啊，跟那个好心的大哥走了，回去吃香喝辣的啊。不要跟着我们去流浪了，知道吗？那是流浪了。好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我是铁牛啊。昨天咱们在波密这个营地啊，发现了很多流浪狗，有两只流浪狗，它是非常可爱的，我一直喂它吃。但是很遗憾，咱们这车没办法把它弄走。但是今天早上呢，有一只金毛拉布拉多啊。我实在是没办法，只能想办法把它弄到车里面。很遗憾的是，我最准备把它放在前面的时候，这边营地里面来一个非常有爱心的大姐，她愿意收养那个金毛。最后我就把金毛在这里给它吃饱之后，我就让那个大姐带走了哈。这次我在路上遇见的流浪狗之中啊，最快被收养了，在这里非常感谢这位爱心的大姐收养这只金毛。在路上的话，虽然咱们条件有限，但是遇见的话我是一定会救助的啊。为什么偏偏只救助这个金毛呢？因为这个金毛来大姨妈了，如果你不救助它在路上的话，很容易怀孕啊。其他的狗子都一切正常，咱们只能给它吃的啊。希望天下再没有流浪狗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拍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